风雨彩虹，铿锵玫瑰。闭嘴！你个狗东西！朋友们，今天我们来讲一下我们的大小姐纳维亚的培养攻略，希望呢可以给抽到纳维亚的朋友们给小小的帮助。那我们先来说一下这个角色的定位。纳维亚她是一个演系大剑角色，小技能呢是拿起她的这把雨伞，其实也就是散弹枪啊，冲敌人的脑袋上来上这么一炮，伤害还是蛮高的，而且呢可以用2次。由于它这个东西啊是一个散弹枪，它是会分叉的，弹片如果说全部命中敌人的话，伤害呢会进一步提高。所以说大家用这个技能的时候啊，最好贴脸输出。再者呢就是纳维亚它有一个特殊的弹片机制，也就是纳维亚拾取盐元素反应产生的结晶之后，会给自己积攒一个弹片，最多呢可以积攒6个。弹片越多，小技能的伤害就越高。释放完小技能之后都会清空弹片，就需要重新再攒了。还有呢就是纳维亚在释放完小技能之后，还会给自己的武器增加4秒钟的盐元素附魔。小技能分为短按和长按2种，短按的话就是秒射，长按的话可以在这原地吸取周围的结晶，然后发射出去。所以呢大家可以放完A几下之后再下场。下面呢我们就来说一下纳维亚的大招，也就是这个2营章开跑。先给前方产生一个范围性的盐元素攻击，然后对敌人进行持续打击，而且这个炮弹还是自动锁敌的，并且呢，在这个炮弹的持续时间还会给纳维亚增加弹片。总的来说呢，纳维亚的一个主要的输出方式就是依靠大招和靠捡盐元素反应产生的结晶给自己积攒弹片。当你的弹片够多的时候，你切入纳维亚一炮下去。这一炮他要是不死，得抡他几斧子，不然也就没了。说实话，大世界里边压根就不用攒弹片，一炮下去也就没了。接下来呢，我们再来说一下纳维亚的圣遗物跟武器推荐。圣遗物的话，最好就是选择新的这一套回声之灵液化，可以说呢是纳维亚的专属圣遗物了。不管是配色还是属性，都非常的搭配。2件套加攻击，4件套加盐伤，而且呢在身上有结晶之后，进一步的加盐伤。这个属性呢，基本上2+2很难比拟。如果说大家想抽纳维亚的话，老老实实的刷这一套吧。杀杯头的话呢，就是攻击杀、盐伤杯、暴击棒山头。武器的话呢，最好的肯定还是纳维亚的专属双手剑子姿。但实际上纳维亚拿的是枪，大剑角色有毒，我不用大剑了。演戏有毒，我不跟演戏玩了。除了他这把专武之外呢，武功大剑、狼墨或者说大约卡送的这把赤骨剑都是可以用的。最后呢，咱们来说一下配对，这个呢也是大家最关心的。纳维亚的天赋呢是，当你队伍里边有火、雷、冰、水这4个元素的其他角色的时候，每增加1位可以给自己增加20%的攻击力。这样的话呢，基本上就可以确定纳维亚的配对了，也就是双盐，因为盐系不能跟风系一起反应嘛。那双盐共鸣提供的这个属性，我们是肯定不能放弃的。比较适合纳维亚的盐系队友，目前也有几个。如果说五郎不行，五郎加防御，纳维亚不吃防御。5星的话呢，可以用阿贝多，阿贝多也是个后台，犯个E就可以下场了。其次呢，就是阿贝多产结晶和充能的效率都很快。缺点呢，就是阿贝多这个花啊，实在是太脆了，基本上被大怪碰一下，花就没了。还有呢，就是阿贝多的持有率目前不太高。那你如果说没有阿贝多的话，可以考虑一下钟离，安如磐石，而且钟离这个盾它还可以减盐抗，所以呢，也是个不错的选择。唯一可能说不好的地方就是钟离这个柱子它不能动，不能帮助纳维亚更好的去产结晶了。那如果说这2个5星角色你都没有，可以考虑一下4星角色凝光。之前的凝光出门，可以把凝光拿起来继续用了。凝光呢，它的这个天机瓶穿过去之后，可以给自己加盐伤，而且呢，凝光还是一个法器角色，又可以带讨龙，又可以带金箔，而且刷的这个新的圣遗物啊，也是比较适合凝光的。在给纳维亚刷的时候，可以顺道给凝光再刷。那么剩下这2个位置应该怎么分配呢？我看很多人都说我加攻击，班尼特香菱，纳维亚吃攻击，班尼特也加攻击，这样纳维亚伤害那不起飞了？香菱还能后台挂火，持续不断的还能产生元素结晶，这个队伍是不是非常好？首先我觉得这个队伍啊，论伤害肯定是不低的，但是论循环肯定是很差的。为啥呢？想都不用想，班尼特香菱在这个队伍里边，香菱得堆多少充能啊？估计还得时不时的上班尼特传球给香菱吃。而且呢，班尼特这个圈啊，才是画地为牢的圈，实战起来估计会很难受。那我们就换个思路，把香菱换成福的这个增伤更高啊。虽然说问题也有，班尼特的这个加血只能加到70%以上，可能说对于福的叠层啊不是很快，但凝光还可以带金箔呀，这也是一种思路。你说没有福叶兰也行，没有叶兰行秋也行，没有行秋，那你还是用香菱吧。香菱也很忙。再给大家推荐一个冷门的，也就是双兵阵容，罗莎莉亚加夏洛蒂。罗莎莉亚跟双兵都可以加暴击，这样的话纳维亚推爆伤就完事了。OK， 以上呢就是我们找到目前和纳维亚比较适配的一些队友了。说实话啊，确实没有很适配的，但怎么说呢？未来可期，没准后续就出了和咱们大小姐非常适配的队友呢。当然，如果说大家有新的配对思路，也可以在评论区里边补充，毕竟高手都来自民间，咱也可以学习一下。最后呢，就祝每一个看到咱们视频的朋友都能一发入魂，10连双黄，小包底不歪，纳维亚抽到手。